勾起眼线嘅画法咧，俾人嘅感觉就好似好夸张、好做作同埋好靓妹咁嘅。今日就等我画翻个中女嘅出街版本先。呢款新出嘅粉条就系防水、防汗兼防油嘅，咁但系我用过咧就唔觉得佢超控油啦。不过的确系十分贴面嘅，会比较适合混合至偏干嘅女仔用啦。特登买咗一深一浅色嘅粉条，一只咧就系我自己肤色嚟嘅，另外一只咧就系俾我自己肤色深两度嘅颜色。先将我自己肤色嘅粉底棒搽喺 T 松呢一个位。同埋就是面珠灯的中间位啦，仲有就是下巴同埋人中位，简单啲讲即是面的正中间位置啦。再用翻俾自己肤色深两至到三度嘅粉底棒颜色啦，将佢咧画翻喺啲阴影位置嘅，咁即是额头嘅边缘啦，咁仲有就是腮边位啦，另外咧就是下巴嘅侧边，仲有咧就是人中嘅旁边。同埋就係鼻梁側邊嘅呢一個鼻影位置啦，唔好唔記得遮埋個黑眼圈喎。然後你除咗可以用手指將呢一啲嘅粉底印開之外，你仲可以考慮用濕過嘅粉撲將粉底印開佢嘅。我自己就覺得用粉撲印開個效果會比較貼面啦，而且係輕薄噶。印嘅時候咧，先將面上邊中間位置淺色嘅粉底都印開先。再转过粉扑干净一边，将深色的粉底慢慢向翻面的边缘同埋发际印开，咁就得噶啦。由于粉底棒的遮瑕度咧都系相当之唔错嘅，咁所以咧我今次咧都冇用遮瑕膏噶啦，就咁用一个比我肤色深少少嘅粉底棒印喺个眼底度，再贴开佢就算数啦。傳統的粉條感覺是又乾又厚的，而這一款 Bobbi Brown 改良版我覺得比較貼面，而且也不會太厚的，感覺是其實都挺薄兼且有遮瑕度，我覺得都挺不錯的。用深淺色的粉底去上妝，輪廓就會更加立體，而且看上去也會沒那麼包面，除非想出到街黐塵或者是整面油，否則的話都是要上水粉的。先用一支小的定妆扫在眼周的附近定了妆先的，无论我几赶时间化妆都好，这个步骤我都必定会做的，那是因为可以预防阵间会变红包眼嘛。鼻翼位置夏天都是特别容易溶妆和出油的，所以都会 set 多少少的水粉在这个位置。最后换过一支大的水粉扫在 T 松的位置，面珠灯的中间和下巴位先 set 少少水粉的，再拿多少少水粉全面再 set 多次，那个妆就会变得很雅致和清爽的啦。基本上用水粉定妆的这一 part 是每日都要做的，所以都不厌其烦次次都拍出来给大家看看啦。由于今次的妆眼妆是焦点来的，所以胭脂就不会是太深色的了，我就用了这个胭脂水 Standard， 将它点在颧骨的位置上面，然后就用手指由颧骨至到发线的方向慢慢向上拍，那就 OK 了。这个妆的胭脂是不应该深色的，但是因为 Standard 本身就是一个很自然的白里透红感觉了，如果你想再加深少少的胭脂都可以重复多一次步骤的。跟住我会再顺便将呢个 Stanley 咧搽埋落个嘴嗰度做一个嘅唇彩嘅，佢本身咧就已经系胭脂水同埋唇彩嘅二合一产品啦。由于我天生一同一字蚕虫味啊，咁但系咧我啊好中意呢糖味嘅，咁我啊唔会收幼佢噶啦，咁所以咧呢个妆里边我就会特登将佢整啡少少，免得咧化完个妆之后出到嚟太恶啊。终于都轮到眼妆啦，咁我会先用一个啡色嘅眼影防溶打底霜搽满眼盖先，然后再用手指 tap 开佢嘅，咁可以做一个咧好自然嘅阴影效果。再攞翻任何手上面有嘅浅啡色眼影粉，用手指咧将佢扫喺眼睫位嘅附近，记住咧唔好扫得太高喎。然后用眼线液画一条正常大概 1mm 粗度左右的眼线先。去到眼尾部分，我会将它拉长来画的，大概就是拉长 3mm 至 4mm 左右。大家看到我用笔尖指转这个粒位吗？如果不想你的眼线望出来是太过勾起的话，你就可以填满这个粒入去的位置了。
完成咗之后咧，我会再攞翻个眼线液喺眼尾呢个部分咧画多一条线加深色佢嘅。跟住再用翻手指甲或者棉花棒咧，将呢条线向后拉一拉，咁就会有一个少少勾起，但系又唔会太做作嘅效果啦。画完眼线液之后，记住要等佢干咗之后先好擘大眼啦。如果唔系，上面就会印多咗条眼线出嚟噶啦。画完条眼线嘅分别咧，已经比起另外嗰边嗰只眼大咗好多啦。勾起嘅眼线，顾名思义，眼线就会比较实净啲嘅。咁有啲人咧就会觉得比较夸张，于是你就可以咧攞翻一个细眼影扫，加埋一个深啡色嘅眼影粉，喺翻眼线嘅边缘咧，用呢一个深啡色将佢松开佢嘅，咁变咗咧条眼线望落去咧就冇咁实啦。下眼线我都系用翻头先用过嘅浅啡色，将佢咧就画喺下外眼线嘅呢一个位。再用防溶的眼线笔画一条内眼线咁就得啦。Mascara 嗰度咧，我都系用翻 L'Oreal 嘅呢一款叠线睫毛液嘅，咁系因为贪佢嘅刷头本身咧，就会令到啊嗰个眼尾嘅部分特别浓密嘅，咁就会好啱我今次嘅呢个妆啦。最近发现咧，喺任何嘅唇膏之后再加多层 Stenia 咧，个效果会系更加之防溶同埋持久嘅，咁所以都成为咗我习惯啦。边个话中女唔可以戴头箍同埋得闲化下口噶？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